麦当劳生意好到大塞车哎、欸。原本想讲要步行旅游，但是想说应该不会比较快，就慢慢 stand by 了。麦当劳大塞车。台南的雨天都不知道要吃啥，就只好就吃这个啦。走啦，卡在路中央动弹不得。这个台风尾现在它在跑还很慢，白羊水今天睡没几点钟呢。不然那雨都完全停的时候，开始要来把那些花花草草给处理好势。那个邻居的树倒了，要去协助，哦，帮忙他弄好。好，先这样了。